记者陈文婵高雄报道。高雄好过日协会献策，高雄市政府推动凤山古迹文化再利用，提出高雄市图凤仪分馆、明德白色恐怖实境体验馆或真人图书馆，让民众透过 VR 虚拟实境体验白色恐怖的严刑拷打，再透过政治受难者现身说法，感受得来不易的转型正义。高雄市文化局肯定年轻人创意十足，不过凤山已有三间图书馆，凤仪书院若规划为图书馆，评估现有空间不足，但可评估举办特色阅读等活动。至于明德白色恐怖实境体验馆等，结合 VR 虚拟实境等科技很有趣，但所需经费庞大，将研议评估可行性。高雄市30多名年轻人组成高雄好过日协会，在文化部辅导下出版在地杂志《凤山好》错编，包括杂志主编翁焕尧、激进党凤山市议员候选人李宇珍、在地青年洪丽缇等人，举办凤山文资想望工作坊，探讨砍掉重练、文化资产再利用。其中有以台湾现存最早、规模最大的市定古迹凤仪书院及白色恐怖不易一尺的国定古迹明德训练班的议题受欢迎。高雄好过日协会提出高雄市图凤仪分馆、明德白色恐怖实境体验馆或真人图书馆等想法，向文化局献策，争取文化部、国防部重视。翁焕尧说，凤仪书院活化以 Q 版公仔及外包经营的茶院，虽是吸引民众的要素，却失去原本书院的功能。明德训练班从日治时期的无线电信所，到白色恐怖时期的不易遗址，都是台湾重要的历史时刻，却不在现今的导览，十分可惜。李宇珍则提出试图凤仪分馆构想，让古迹重现原本书院的功能，但不以自己与典藏为主，改以文化推广与特色阅读，与邻近的曹公大东分馆区分，引进快闪书店、餐饮服务，与民众生活产生互动连结，让凤仪书院除了是保存最大的书院，更是全国第一个恢复书院精神的处所。在地青年洪丽提议打造明德白色恐怖实境体验馆，将过去的不易事件转化为虚拟实境，让民众透过 VR 虚拟场景，仿佛身历其境，体验过去历史。或规划真人图书馆，让民众与受害者面对面交谈，对威权体制的压迫更能感同身受。